影片没有音效怎么会有趣呢？口播视频的必备音效，赶快收藏起来。老师教给你：第一，刀可以用在强调关键词或者是关键动作，可以大大的减少2秒内的跳转率哦。二，收收可以用在切换画面的时候使用。叮拨反弹这类的提示音啊，可以放在你非常无聊的地方，可以增加你影片的趣味性。四，康佳鼓老师的最爱，有提醒用户继续看下去的节奏感。五，哇嘞，这种带点嘲笑又不会很吵的音效值得使用。还想知道更多剪辑上的技巧吗？留言12，老师送你我的剪辑法宝。下课。主页私讯读的老师送你自媒体宝典。